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趣拍片，我是 Alex。上期的内容我们和大家分享了如何去分析视频里的音效。这期内容的前半部分将和大家说说如何通过对不同视频的参考找到对应的音效，而后半部分则是对这个片头的视频进行一个大致的分析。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欢迎点赞、转发并关注我们。好，我们开始吧。我们在剪辑视频的时候，如果遇到不熟悉的题材，那么最直接的方式是去找参考。例如，在这个练习中，运动员所使用的键，它们碰撞之后的真实声音是什么样的？我们纠结这个点，是因为大家在看视频的时候，对声音的判别是非常准确的。物体之间碰撞的声音，如果偏离得太大，就会显得不自然。我们首先去网站搜索击剑这项运动，了解到击剑有分花剑、重剑、配剑，它们在长度、重量、护手盘上都有区别，比赛的规则也不一样。根据所找的资料，我们视频中的应该是花剑，以关键词花剑去搜索对应的比赛视频，找到的是13届全运会男子花剑决赛。我们看的时候留意双剑碰撞的声音，大家听听这个声音。现在我们知道花剑碰撞的声音是什么样的，打开音效搜索击剑就会有很多的音效，我们选择一个比较相似的音效。现在我们对这个片头进行一个大致的分析。以往的分析我们都是分段进行的，那么这个视频有一点不一样，因为里面所用到的音效都是重复使用，所以我们将会单独分析其中的一个音效，然后配合着视频，留意这些音效在哪些地方重复的使用了。首先，我们加入了一个环境音效来为影片做好铺垫。在一个封闭的空间里，我们添加了房间的底噪声，去营造空间感。然后我们分析视频里有哪些硬效果，也就是动作音效。这个视频中我们主要用到的音效有双剑击打的声音，接着是剑在空中甩动变形的音效和运动员的脚步声，最后是衣服物料摩擦的音效。我们先来看看双剑击打的音效。在这里用到的击剑音效分为两种，一种是比较清脆短促的碰撞，而另外一种则是剑在碰撞后带有相互划过的摩擦声。接下来的每个片段可能需要大家来回观看，看的时候留意一下剑在什么时候碰撞，有没有相互划过的动作。我们将刚才提到的音效添加上去，仔细的听一听。在我们添加完击剑的音效后，画面中运动员挥剑的同时，剑在舞动的过程中有没有变形？如果有的话，我们根据画面添加剑身甩动的音效。现在我们将击剑的声音和剑身甩动的音效听一遍。然后我们看看房间里的地板，因为材质是木板，所以击剑运动员来回走动的时候，踩在地板的声音大概会是这样的。同时会有鞋底摩擦地板的音效。我们在这里需要留意几个方面，一是看看运动员的脚有没有接触到地板，如果一些镜头并没有脚部的特写，这时候则需要留意一下动作开始和结束的地方，因为动作结束的时候意味着脚已经接触到了地面。如果一些动作幅度比较大，则可以添加鞋子与地板的摩擦声。现在我们跟着添加的音效反复看看。
现在到了音效果最后的一个部分，衣服的摩擦声。这个声音它特别重要，我们需要留意运动员的动作幅度大小，适当的添加。实际上，我们几乎把衣服摩擦的声音铺满了整个片段。现在我们听听衣服的摩擦声音。最后，我们将所有的音效果叠加在一起。在分析完音效果后，我们现在来看看呼呼声和重音。如果对他们还不熟悉的朋友们，可以看看我们往期的内容。呼呼声在这里起到的作用是强调运动员的动作，以及让动作之间的衔接更加顺畅自然一些。我们配合着画面看看这两个 whoosh。第一个 whoosh 则是为了凸显左边运动员的进攻，让整个过程爆发出一种力量。而第二个 whoosh 则是对方还击时，让挥剑的动作更加自然。第三个 whoosh 则是起到转场效果的作用。接下来这部分的 whoosh 则是为了让挥剑的动作更加自然。而在结尾处，我们用了4个 whoosh 去衬托进攻和防守的动作。第一个 whoosh 和前面一样，爆发力量。第二个 whoosh 则是选手躲过攻击后，让节奏放缓，有一个缓冲的过程。然后我们用了一个很长的 whoosh 去衬托这个慢放的动作。而最后一个 whoosh 则是凸显进攻的动作。然后我们到了重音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到前面2个重音是为了搭配刚才的脚步声一起使用的。第一个画面，我们在看到运动员进攻时，脚踩踏画面的时候是非常用力的，这个 hit 则是为了凸显这个动作。同时配合着前面铺垫的 whoosh， 这个撞击音效会显得更加有力量。然后我们看看对方反击的时候，身体顺势偏向一侧，并且停止，那也意味着脚其实在这个时候已经落地了，所以我们在这也添加了一个撞击音效去衬托它。最后一个撞击音效则是搭配心脏跳动的音效一起使用。当双方相互刺中对方时，起到一个停顿的感觉。而心脏跳动的音效，我们在影片的中间部分就添加了上去。现在我们去除背景音乐，将刚才说到的音效播放一次。这期的视频和大家分享了一下，如果遇到不熟悉的题材，如何去做功课。同时，我们在这次的片头中和大家分享了如何重复的去使用这些音效，以及通过 whoosh 搭配着硬效果，让动作之间的衔接更加自然。最后，画面添加一些重音，去体现动作的力量感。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们，欢迎点赞、转发并关注我们，你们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
因为我们最近事情比较多，更新的比较慢，这种状态可能会持续一段时间，之后我们会争取回到往日的状态。最后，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